娘娘，九王他就要出城了，您不去送送吗？这个是他托人让我带给你的，想必是想在走之前见您最后一面。还是不见得好，从此各自天涯吧。九王殿下，咱们该启程了。要是再迟点儿，卑职也难做了。再等等。这。娘娘，您看，这次裱得不错吧？这么快就裱好了？干什么呢？皇上，这是您手把手教我写的字，我打算珍藏了。你是从何时起对朕有了这种感情的？其实我也说不清楚，但自从你上次离开我，我就发现我已经爱上你了，只是我自己不想相信。后来，你在城墙上面为我挡箭，我才确信你是一个值得信赖的人。你这话，朕听了很是安心，只希望我们两个以后不要再生什么嫌隙。你是皇上，我是皇后，以后我会尽力做到宽容、大度，还有全心全意。我的心只能分给你一半。为什么？我们一路走来，有太多时候我都失去理智。比如说，上次我去北漠给你送解药，万一你是要真的引我过来将我拿下，或许现在我已经小命不保了。所以以后我只有保留一半的心，保持理智，才能更安心、踏实的做一个皇后。我赌上了性命，才换来与你执手。若是只落得一个称职的皇后，那我太亏了。你的整个心，我都要。你说的这话不切实际，我只能踏踏实实的做皇后，因为面对一个皇上的时候，任何人都不能失去理智。难道你不明白吗？我要的不是掌管后宫的皇后，而是与我相互扶持、举案齐眉的妻子。齐少，很多事情不能感情用事。后宫不是你我二人开的，你明白吗？皇上要解散后宫。解散后宫？该不会是我昨天跟他说的话？走，去看看。你疯了！你为什么要做这种傻事？唯有这样做，才足以表达我对你一心一意的感情。如今的后宫，是为你我二人开的了。只要你一天是皇帝，就是我的主宰。爱的基础是平等，你是皇帝，我是皇后，我们永远不可能平等，除非现在你不做这个皇帝了。你能吗？小祖宗们，快走吧，快走吧，快走！太子殿下，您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巧儿，你怎么回事？太子殿下要是摔出个好歹来，你的小命别想要了。江公公，巧儿知错了。巧儿，你没事吧？太子殿下，奴婢没事儿，是奴婢差点害您摔倒的。有一次母后崴了脚，父皇就是这样帮她揉的。太子殿下，万万使不得啊！您真是折杀了奴婢了。太子殿下，您先起来吧。母后说了，男子汉对待女孩子要有绅士风度。巧儿，你还有什么小姐妹呀？把她们都叫过来，明天咱们一起来做游戏。齐浩，母后，皇后娘娘，浩儿，跟我进屋。齐浩啊，儿臣知错了，再也不敢跟小宫女们嬉笑玩耍了。我不是想说这个，我是想说啊，
这一切都是基因惹的祸呀！你这点啊，算是随了我了。随您？浩儿，你现在走的这条路，你妈我是再了解不过了。再这么玩下去，是没有好结果的。一个男人，就应该像你父皇那样。母后，这些话你都已经说过无数次了。您说过要以学业为重，可是儿臣功课都做完了，不许您过目。母后，儿臣哪里做的不妥？没有没有，你做的批注简直太牛叉了。浩儿，你确定这是你一个人做的？儿臣2个时辰就批完了。浩儿，就凭你现在的学识、见识，还有思维方式，简直是甩同龄的孩子10条街啊！乔公公说了，我和父皇年幼时一样，是天生英才。你呀，真是又像我，又像你父皇。你教母后如何说你好啊？母后，那儿臣能去玩了吗？去吧去吧。杨言，是你吗？姐姐想死你了，快转过来让姐姐看看。杨言，是我。是你？你先解释一下，为什么会猜杨言？难道他以前总做这样的事情？没有没有，绝对没有。因为我觉得只有杨言才会做出这种幼稚、荒唐的事情。幼稚，荒唐。当然，他做这样的事叫幼稚、荒唐，而你做这样的事情就是浪漫、惊喜。张鹏鹏，你过来。这儿也太美了。我花了1年的时间找人修建了这座小屋，喜欢吗？喜欢，这真不错。咱们要在这儿度假多久啊？咱们不回去了。不回去了？你说的话都对，你我2人的确不平等，所以你只会成为一个好的皇后，不可能成为我的妻子。不过是我几年前无心说的话，皇上你不用放在心上。5年前，我也是真的无法做到你所说的。我出生于帝王之家，一生下来就肩负了不可推卸的使命，要完成先祖的遗愿，平定安邦，稳固政局。我一直以为我这辈子会成为一个名垂青史的好皇帝，可是当我遇见了你，你不会是要放下皇帝不做，要和我私奔吧？不行，不行，齐胜，你别闹。遇到你之后，我觉得一切都不重要。现在国泰民安，我也终于盼到了7号长大。浩儿天资聪颖，小小的年纪就深谙治世之道，实在是我的福气。如今我已经安排了心腹会好好辅佐浩儿，我也可以放心的传位给浩儿了。你愿意还是不愿意？我当然愿意。几年前我就把这些事情都想明白了，我这小半辈子一直被我这条小命所累，总在为我的身家性命算计来算计去，从未认真看待过情和爱。但是从你为我挡箭的那一刻，我突然顿悟了，人啊，一旦心里有了爱，便什么都是复原了。你还记得在福源寺我曾许下的愿望吗？你当时说了一句我不太能听懂的话。这次来庙里，你想求什么？求我身侧之人与我所求相同。
鹏鹏，那现在你愿意做我的妻子吗？I do。